任這異國氣溫來動情留下我，墮入你心內悲哀氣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歌手彭嘉麗，我會帶住我嘅全新 Hi-Fi 專輯《同行》嚟到2026香港高級視聽展同大家見面，希望到時見到你哋啦。那暴風夜，它太不幸。回憶，橫奔黃街燈，沿海橋邊，曾溫柔擁吻，看每夜降臨。你願他又能步近，而奇蹟將終於不發生。